恭喜周深继获得年度歌手后，再获年度最受欢迎歌手等多项荣誉，全国首档数字时代华语音乐原创打歌音综华语音乐打歌中心及榜单全球华语音乐流行榜今日正式联合发布。2022年度音乐报告，周深获得2022年度最受欢迎男歌手，单曲《花开忘忧》荣获年度微博金曲、年度十大金曲荣誉。华语音乐打歌中心官方微博说，这一年幸好有周深的音乐相伴，让我们看到了华语乐坛的发展，也始终相信生活总该迎着光亮。在华语音乐打歌中心，2022年周深共计打歌25首，年度冠军歌曲15首，其中年度 TOP 三甲单曲为《花开忘忧》、《美美》、《焰火》，年度在帮恒久单曲是《万里挑一》，年度微博飙升单曲是《人间星河》。在某种程度上，这份报告较之腾讯音乐榜更权威，更有公信度。再次恭喜周深，实至名归，你觉得呢？